王奶奶前2天还去参加活动，回来挺高兴的，说公司又送新配方的保健品了。可不是，上一个是清明前后走的吧？清明，现在是夏至，中间老赵头也是，算算也差不多到时候了。30年的老诊所，别砸我招牌。今天你坐诊，我在后面，有拿不准的问我。林医生是吧？我脚气又犯了，上回陈伯开的药膏挺好使。陈伯的徒弟就是自己人，海蛎，新鲜的。高压162，低压98。秦叔，陈伯开的那个白色片片，1天1片，吃着呢，还配这个免费的，人家定期上门送。人家公司可好了，每次都来量血压、测血糖，比上医院还方便。海蜜赶紧吃，放久了不鲜。您是新来的林医生吧？欢迎的朝安。好心脏。林医生，这里是朝安，不是你的3甲医院。老人去世是很正常的事儿，冬天夏天都是高发期。非独居老人的随机分布，只有独居的统计不上，几乎不可能。没有犯罪事实，没有报案人，没有受害人陈述，你让我立什么案？你再这样，我只能当你在浪费警力。我妈走之前挺好的，前1天还去参加了那个保健品公司的回访活动，回来高兴得很，说公司新配方的效果好。王奶奶平时吃的保健品，我能带回去看看吗？我是医生，想了解一下成分。拿去吧，反正也用不着了。老赵也是参加了活动，回来看起来精神挺好，舍得花钱。我们每个月给他打生活费，他自己花销不大，就买保健品舍得花钱。朝夕健康，对，人家还挺好，保健品免费的，只要参加活动就行。你怎么打听这个？我是新来的诊所医生，了解一下镇上老人的健康状况。
喂，帮我跑一组药理分析，我寄2样东西过去，你别在报告上留我名字，加急。林医生出诊啊？林医生来的正好，上次的海蜜吃了没？吃了。秦叔，今天给你量个血压，复查一下。秦叔，我建议换个降压方案。你原来那个药可以停了，我给你开一种新的。都行，你说了算。你是谁？这是新来的林医生，陈伯的徒弟。我爸吃这保健品3年了，你说换就换。爸，别随便换药，人家朝夕健康是正经公司，县里表彰过的。我只是建议换一种降压方案，保健品不影响，可以继续吃。爸，接着吃，别浪费。您好，您是来给老人报名保健品的吗？对，我爸妈年纪大了，听说你们的保健品效果不错，想先来了解一下。当然可以，您先进来看看我们的回访流程。我们的产品是免费的，只要老人定期参加回访活动就行。这个红色标记是什么意思？这是我们内部的客户分类，代表老人的健康状况。红色是需要重点关注的。林先生，您刚才说想给父母报名，我这边需要登记一下基本信息，您父母的姓名、年龄、住址，还有您的联系方式。哦，好，我父亲叫林建国，不过手机号我写我自己的吧。林先生，您之前留的电话号码和现在不一样啊，您在我们系统里有一个预约号了，上周留的。林先生，您在长安镇开诊所是吧？您父母不住在镇上吧？舌根草碱隐生物，对健康人无毒，与降压药物代谢酶产生交互作用，代谢周期14到21天。苏兰，化验结果出来了，我现在过来。保健品里有一种成分跟降压药在体内反应，对健康人没事，对有高血压的老人是慢性毒，14到21天内诱发心血管事件，外表看起来就是正常的心脏病发作。他精确的算到了第21天，所以不是巧合，他就是利用这个窗口期。你给我看的表格上间隔确实是这个范围。21天，更好是代谢周期的最上限，说明他给老人的剂量经过精确计算。我问你一件事儿，这个笔记本是我爸的，他失踪前3个月处理的最后3个案子全是独居老人非正常死亡，没有下文，3个都在这个镇上。我爸叫苏建国，5年前是朝安镇派出所所长。这3个案子是他处理的最后3个刑事报警。家属报案说老人死因可疑，和一种保健品有关。什么保健品？案卷里没写名字，我爸还没来得及记，他去调查了那个保健品公司的负责人，然后3天后就失踪了。所以韩薇不是第一次动手。 5年，
他做了5年，我爸的案子被定为失踪，韩威的公司越做越大。我现在就去调卷宗，这次我不会让他再跑。我从老档案室翻出来的，我爸的调查材料被归档在未截区，没人碰过。 5年前他还在省城做医药代表，现在已经是县里的优秀企业家了。这5年，他不是在做生意，他是在杀人。你们这么晚来，是为了韩维的事儿吧？朝夕健康的保健品里含有慢性毒性成分。过去3年，镇上19位独居老人的死亡，间隔规律为21天左右，全部服用了这种保健品。我知道，3年前我就开始记录了，每一个死者，每一次回访，每一瓶保健品的拼号，记录到第14页，我停了。为什么？韩维是我妹妹的儿子。3年前他来找我，说想做保健品生意，问我镇上老人的常见病用药。我给了他一份镇里所有老人的病历家速。2个月后，第一个老人死了。你为什么不报警？我说不出口，我妹妹一个人把他拉扯大。他要是进去了，我妹妹……这次你不用查，你只需要告诉我，韩维的仓库在哪儿。昨天收到化验报告，今早华全就来了。他知道我在查他。林远，刚才有人在我家门口放了一封信，信里只有一句话：你是长辈，我不动你，但诊所我不想看见那个人。韩维威胁了陈博，证据够了，我现在就申请立案。保健品中含有慢性毒性成分，3年内19位独居老人死亡，间隔规律21天。嫌疑人韩维，朝夕健康法人，今早向证人陈博和林远送达威胁信和花圈。这个化验是什么机构做的？省城3家医院检验科匿名委托。匿名委托，也就是说，实验室不知道送检样品的来源，对不对？保健品和死亡之间有关系，这一点怎么证明？你总不能让法官看一个柱状图就判刑。花圈是威胁，陈博的笔记本是目击记录，苏建国案卷。苏建国同志是自己失踪的，他的案卷和本案没有关联性，没有确凿证据不能立案。我爸当年也是被人这样劝住的吗？不立案，证据链不足。韩维是县里优秀企业家，打草惊蛇谁都担不起。那接下来怎么办？我自己查了去，他是韩维的下一个目标。如果要救他，你得更了解韩维到底在做什么。我爸当时也拿到了证据，然后他就没了。你不要一个人行动，有什么发现第一时间告诉我。你今天脸色不好，是不是镇上有人说你坏话了？没有。秦叔，我有个问题，这瓶保健品你是从什么时候开始吃的？他们怎么知道你的？3年前吧，有一天社区活动室办免费体检，我去量了个血压，后来就有个小姑娘上门，说公司做老年人健康关爱计划，免费送保健品，定期来回网。你签过什么东西吗？好像是签过一个什么表，说参加活动要报名。怎么了？没什么，就是了解一下。秦叔，这房子是你自己的吧？对，我和老伴住了30年了，他走了之后就我一个人，房本还在柜子里锁着呢。我从不动产登记中心调的，这个查询记录不能留太久，你看完我就删。
过去3年，镇上7位独居老人的房产全部在死亡后3个月内完成过户。接收方不是个人，而是一家公司——昭霄置业有限公司。法人是谁？韩维的妻子沈慧。21天收割1条命，3个月收1套房。他不是在害人，他是在经营。除了房产，我今天还调了保险数据，所有死者无一例外全部购买了高额寿险，投保人是朝夕健康公益基金，保费由基金代缴，受益方也是这个基金。所以流程是这样的：保健品种植毒素，21天精准诱导死亡，尸检结果是自然疾病，保险公司理赔，基金拿到赔偿金，3个月后房产过户，一整套。这个链条上每个人都拿到了钱，保险公司负责理赔的，过户手续经办的，甚至可能是法医。1条命300万，在他们眼里，不是谋杀，是商业模式。秦叔，你看看这个，你记得签过这份保险吗？300万，我没签过啊。不对，去年有一次回访的时候，那个小姑娘让我在一堆表上签了好几个字，说是参加活动的报名表，免费给我买保险。他们图什么？他们图的不是保费。秦叔，从现在开始，我说的话你要照做，保健品不要吃，有人来家访不要开门，如果有人问你身体怎么样，说好的很。林医生，他们到底是干什么的？又来找我爸，你到底想干什么？我爸身体好好的，你3天2头来，什么意思？我是他的主治医生，定期复诊是我的职责。我打听过你了，你在大医院干不下去才跑到这儿，你自己的事儿都没弄明白，别来惹我们家的事。你父亲的降压药，你是不是让他继续吃朝夕健康的保健品？对，我让他吃的，人家公司免费送，别人都在吃，凭什么我们不能吃？免费的东西最贵，贵到你付不起。不止朝安，韩维的朝夕健康在沿海7个乡镇布了一模一样的网络。他这个模式是可以复制的，每个镇选一个社区活动师做据点，招募本地人做健康顾问，专挑独居老人，保健品免费送，保险基金代交，老人以为是天上掉馅饼。 7个镇，一条完整的产业链，保健品公司、保险代理、房产过户，每个环节都有人在分钱。上游是一家省城的保险代理公司，中间是朝夕健康，下游是被收割的独居老人和他们的房子，这是一个闭环。 秦叔，公司新批了配方，给您送试用装来了，能进来坐坐吗？顺便给您量个血压。不用了，我今天身体不太舒服，下次再说吧。好的，秦叔，那我把东西放门口了，您记得吃。那个女的，之前来从来不敲门的。他们不敲门，因为算好了。 这扇门迟早不用再敲。林远先生，我们是县卫生局医政科的，收到实名举报，您存在超范围行医行为，需要配合我们调查。实名举报？谁？举报人姓名不便透露。举报内容包括超出执业范围开布处方，未按规定保存患者病历，使用未经审批的检测手段，请配合调查，暂时停诊。 您的执业资格将在调查期间由担保人代为持有。担保人是陈兆明，如果担保人撤回担保，您的诊所将直接关停。我说什么来着？大城市来的，能有几个正经的？我打听过了，他在原单位被处分的。陈博的招牌要砸在上面。 你那个诊所最好别开了。
等一下，他每一张处方我都看过，每一条用药依据都符合临床规范。如果你们觉得有问题，来查我。陈医生，你知道担保意味着什么吧？如果查出问题，你的执照也要吊销。我的执照30年了，30年的执照换他继续行医，够不够？陈伯，别说了，我欠这个镇的，不是一张执照能还清的。3年前我没敢查，3年了没死一个人，我都在登记本上记了一笔，记到第14个，我停了。我停不是因为害怕韩维，我是害怕我妹妹问我你为什么不管。这个镇有3万老人，从今天开始，死一个都不行！陈波说的仓库在3号码头后面，原来是个冷控，废弃了几年。去年突然有人签了长租合同，签的人沈慧，韩维妻子。仓库里有什么？我只查到这些，但有一个细节，这个仓库上个月申请了增容电表，工业用电。一个废弃冷库申请工业用电干什么？拍照用，进去以后你负责拍，我负责找。你怎么确定里面一定有东西？保健品是免费的，给老人买的保险是真金白银，收割的房子也真金白银，他总得有个地方做他的精确配方吧？那些药不是随便配的，需要设备，需要恒温，需要离心机，那个增容电表就是证据。走吧。这是全套配方，阿提奥特对应 S3 配方，代谢窗口18至21天；嘧三迪密对应 S5 配方，代谢窗口14至19天。除了老秦，还有多少人？他知道，我爸也知道我，从头到尾都知道。林医生，大晚上不睡觉，有兴致参观我的仓库，还带了摄影师，真是让我感动。你知道吗？我挺欣赏你的。一个人从省城跑到这个破地方，开了个没生意的诊所，还敢查我的东西，有胆量。但是你知道吗？你救不了任何人。这里的老人多一个少一个，谁在乎？他们自己儿子都不在乎。我给他们买了保险，顺便做点环保的事情，回收一下闲置资产。你告诉我，这哪里有问题？你跟你爸一样爱管闲事，你爸5年前也是这么查我的，查到最后，没人知道他去哪儿了。你想不想也试试？林医生，这些东西不存在，这个仓库明天就会清空。你的照片没了，他的配枪被缴了，那个老头写的笔记本，你觉得法官会信一本手写的日记吗？你现在是诊所差点被吊销的医生，他是越权调查被停职的警察。你们俩要是再闹下去，下场会是什么？你心里清楚。对了，林医生，你那个姓秦的病人，他的事儿还没完，第21天我还得收他。你拦不住。
他说后人继续，我就是他的后人。但是证据没了，相机没了，照片没了，我拿什么继续？配方单我看了一遍，老秦的用药方案配对的是阿提罗伊，窗口期18至21天，他还有时间，不试就没有把握。你有把握？明天你去找陈博，让他帮你恢复那台老电脑。韩威删了手机，不一定删了陈博的笔记本，他3年来的原始记录在陈博那儿。你呢？我去找老秦。从现在开始，我得让他活着，活着跨过那个第21天。第18天，第21倒计时。我没吃，信你。你怎么还敢来？我儿子说你在镇上被贴条子了，诊所没人敢去了。秦叔，保健品的瓶子我没吃，你上次说的我都记着了，换了药以后就没碰过。但是最近老觉得头晕，有时候站着要扶一下墙。秦叔，从明天开始，每8小时吃1包这个药，必须准时。不管谁来看你，不管你儿子说什么，你都要吃。林医生，你直接告诉我，我是不是也被他们盯上了？是，所以你必须听我的。我这辈子在海里泡了50年，什么样的浪没见过？老了，差点被一瓶药片送走。你放心，我活第21之后给你看。林医生，你自己也小心点儿。刚才我看巷口有个人站了很久，不知道是不是在看你。这张表，我爸调查的时候发现，韩威在给镇上老人推销一种叫舒麦康的保健品，名字不一样，但模式一模一样，免费送，定期回访，建立健康档案。然后这个保健品停产了，1年后朝夕健康注册成立。韩威换了马甲，不止换了马甲，5年前的韩维只是个医药代表，现在他的产业链从保障品到保险到房产全部打通了。他背后还有金主，省城一家叫长泰养老的公司，占股45%。此人组织严密，手段专业，绝非孤案。调查期间发现沿海至少3个乡镇有类似模式，已有上层保护伞。若我出事，请后人继续。苏建国。他写了4个字：若我出事。他写这句话的时候已经知道可能会死了。他知道，但还是继续查了。我爸不是失踪的，他是被杀的。他追查韩维追到了仓库门口，然后就没有然后了。上一次他独自一个人查，这一次我们2个。
秦叔，你需要住院。镇卫生院有血液净化设备，可以把体内的毒素洗出来。住院？我儿子那关过不去，他肯定不让。爸，我不是说了吗？别来找他！你到底想干嘛？我爸吃个降压药你也要管，住不住院你也要管，你是谁呀？你父亲的血压已经到了危险水平，如果不做血液净化，最多3天。你吓唬谁呢？我爸身体好得很，走，回家。秦德发，65岁，高血压3级，疑似舌根草碱中毒，需要紧急血液净化。你是哪位？朝安定远安诊所医生林远。你有他家属签字吗？血液净化需要直系亲属签字同意，这是规定。他是独居，没有直系家属在本镇，急诊情况下可以绿走通道。绿走通道需要急性指证。他现在血压偏高，但不是高血压危症，不符合急诊标准。不好意思，我不能违反收治规定。算了，回家吧，我没事。林医生，我要是真不行了，你能不能帮我跟儿子说一声，不是他的错。你不会不行的。老秦呢？回家了。卫生院不收，没有家属签字，不达到高血压危年标准。他们不知道3天以后他会达到什么标准。你打算在这里救他？卫生院不收，省城医院来不及。韩维的人在盯着他，除了这里，没有地方。我昨晚还原了韩维的配方，阿提波特对应 S3配方的代谢令去曲线，它有舌根草碱在体内蓄积，但还没有触发心律失常的文质。如果在第20天之前做一组血液灌注配合解毒方案，有70%把握。如果失败呢？所以不能失败。5年前，我父亲苏建国在调查此案时失踪，今附上全部证据材料。若我出事，请继续。爸，我不会让他再是数字。我爸刚才在家晕倒了，是不是你给他吃的药有问题？他晕倒了，在哪儿？在家里，我妈的遗像前。扶起来的时候，他说了一句话，告诉林医生，海丽还没吃完。你到底对我爸做了什么？你要想救他，现在就帮我把人抬到诊所。帮我抬人。
从现在开始，你赌的是你的命。韩总，仓库已经清空了，所有配方和设备都转到了3号备用仓库，留在原址的只有废弃设备和空瓶子。那个警察呢？苏兰被停职了，派出所内部通报说越权调查。他前天发了一封邮件到省厅，内容不详，但标题里有您的名字。启动清场，明天之内所有7个镇的仓库全部清空，配方单销毁，回访活动暂停，健康顾问放假1个月。那老秦呢？老秦的窗口期还有3天，第21天之前，他体内的药自己会触发，不需要我们动手。等他自己倒下，所有证据都指向自然死亡。那个林医生连执照都没有，他救不了任何人。沈慧，安排船3天后凌晨的老码头。省厅回信了，经侦总队明天派专案组下来，但是我的线人说，韩维今天下午把7个镇的所有仓库都清空了，配方、设备、档案全转移了。他知道专案组要来了，对，所以他要在专案组到之前把尾巴全切干净，到时候没有物证，老秦的死亡看起来就是自然疾病，案子依然是个数字。我用30年行医的名誉做担保，把一个医生压在了这个镇上。你告诉我，能救活吗？能，但我需要72小时不被打扰。3年前我写到第14页停了，因为第15页要写的人是我外甥。今天写到第18页，第18页要写的人是我这辈子见过最好的医生。不管结果怎么样，这一页我都要写完。
QT 时间过长，不是电解质问题，是毒素直接抑制了钾离子通道。再给1号摩诺钾。线报说，韩维的备用仓库在3号鱼区店后面。我们收到消息的时候，他说已经在转移了，但东西太多，不一定搬得完。配方配分：阿提托 S3 混合物，标准配比，手写批注，已测试完成。我爸写的“若我出事，请后人继续”，我不只是后人，我现在就是查他的人。说网吧，今天会有3组人同时在7个镇行动，韩威的线索交给你来带队，你觉得他会走哪条路？海边，他每个周期的终点都是码头，21天一个周期，今天就是第21天。